在下午场开始之前哦，我想跟大家大概再做一些分享嘛哈，因为通常下午场会是一个比较需要一点精神，尤其在礼拜天哦，看起来大家应该要休息的，可是却还是来到这里哈。那我在想其实一般来说啦哈，我想知道大家是不是都有工作，对吗哈，都有工作。那你觉得你现在的这份工作是你自己喜欢的，还是就是缘分，或者是大概就是反正就是有一份工作啦？那也许有些人是自己兴趣的，有些可能就是因为自己专业领域，然后不得不就一定到那个行业去。我知道我们有军公教的，好，那也有一般工作的哈。那我想其实要分享的是说，其实因为一般哦，我们在大家应该也才刚毕业没多久哈，刚加入社会没多久，好，那其实像大家在课堂上里面有人教你们怎么做工作，有没有？有没有这门课？有没有教你怎么有热情面对工作？有没有教你们怎么样设目标面对工作？完全没有，对不对？所以其实大家在工作的这个领域都是自己先进去了啊。也许有些人，我知道有些他从小，例如说有一位许芳宜，他就是针对舞蹈非常有兴趣，好，他变成国际级的一个舞蹈者。他说他从小就不晓得自己要念书干嘛。每次不知道是书看他还是他看书但是终于有一次，他觉得他找到自己，就是他大概在小学就知道他要跳舞，于是他什么都不管，他就是坚持跳舞。那我想这个举例的意思是说，也许我们不像他们是这样从小就知道的，但是我们来到这个领域，工作是我们必须要做的。那工作其实在学校也没有人教我们，就像接下来这个咖啡大使，也没有人教我们怎么样去做分享。那今天的后半堂课就由我们来教你们怎么样把咖啡大使做好。那起码我们比较有一点点机会了在担任这个角色上面。那下午的时间呢，我们就是会用所谓的直接就来了这些咖啡机、这些胶囊，我怎么样搭配出一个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内容？这第一个。那再来就是吴总有提到说，可能我们里面的一些配套，不管是在盈利、获利，或者是怎么推广里面的一些数字面的部分，我们会让你知道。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把时间，我就没有带动唱了嘛今天不是那个一般的课程，我们不要用带动唱了，让大家有精神。那就是给自己一个鼓励，让我们待会可以有精神的面对，好吗？好。大声一点。好，那我就欢迎 Eason 来帮我们介绍这个互动性的课程。各位午安。午安。等一下接下来就是咖啡的下半段课程。可是，在这个东西，其实为什么我会稍微停顿下来？因为我又要讲我的故事给你们听。因为其实咖啡是这样。Espresso 是我最后练习的一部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 Espresso 机器很贵。当时我在做那种小小的咖啡师的时候其实我对那种吧台充满那种憧憬，就是觉得这个东西好，那个咖啡机很贵，一台那种我的公司买的那种以前那个买的真的很好，我就买了一台那种80万的机器，那我就觉得每天用起来非常的开心。可重点是我在家里我喝不到。那重点是，可能我又很想喝 Espresso 那怎么办？后来我就存钱买机器。可是后来我发现我存钱买了机器以后没用，因为我自己煮不好。因为那个每次要煮的时候，我发现那个为什么那个磨出来的豆子那个粗细度不太一样？就是我就觉得说，不知道我有哪里怪怪。后来我发现磨豆子怪怪，因为我磨不出那种很细的咖啡豆，就是咖啡粉。那这个不是我的问题，是那个我的磨豆机是以前都是那种手冲好辛苦的那种磨豆机，那种小飞马、小飞，因为那个没有办法磨得很细。那可是你如果要买那种半自动的咖啡机，那个的磨豆机很贵，一台2万多块，光磨豆机那后来我就好不容易我就存了钱，那我就又买了。那可是后来我发现，我还是煮不出好喝的 Espresso， 因为我那个手把的粉杯粉量是有问题的，因为那个不是那种职业用的那种，就是那个粉杯。后来我又去买粉杯，那反正就是这样子，从头到尾这样一直搞下来，就是真的是很烧钱的东西。
那可能我总算煮了一杯还不错的 espresso， 可是我还是发现有一点不太一样，因为那个机器那种冲煮的核心啊，那种炉心不太一样，没有办法跟那种就是营业用的相比，所以煮出来那种效果其实还有点不太一样。可是 espresso 是个很妙的东西，它有多妙？当初我在那种就是咖啡厅工作的时候，虽然是那种煮咖啡给人家喝，可是我后来我有一天就是喝了 espresso 以后，我就决定我要成为就是真的对这方面很专精。因为那时候我就去喝一杯 espresso， 可是人家是说，当时候我对 espresso 误解其实有点深，就是觉得说这 espresso 那么浓，喝起来应该咖啡因很重，然后我好像可以提神，然后或者是很苦，就是很适合那种你要有那种 power impact 的人那种喝的。可是后来我喝了，我改变了，就是说喝下去它其实它非常的柔顺。而且那个平衡感非常好，你手冲咖啡还有虹吸式咖啡，你做不出那种平衡感。而且它柔顺的程度跟余韵，它那个喝下去啊，它那种口的味道，可以留10分钟，那个味道都有。这个真的是让我就是觉得非常shock的。我就觉得这 espresso 是智慧饮料，喝了之后就有一个那种knowledge从那种后脑勺灌进来，可是我说不出那种感觉，那种真的是一种电流，这是我亲身体验过。那后来我就决定说，我也要煮一杯很好喝的 espresso， 可是就是我花很多心力啊，我花很多心力在煮，就在弄。那可是说要煮 espresso， 其实有一些很重要的关键，可是那些重要的关键如果没有人跟你们讲，你永远煮不出好的 espresso。那我等一下就这样认为。要煮 espresso 有2大关键，有什么关键呢？就是你这个 espresso 啊。espresso 是那种你咖啡会不会好喝的那种，就是核心哦。那可是你要煮 espresso， 你要有2大关键，一个是高温，可是温度到底是多高才好？100度 C 也叫高温啊，88度 C 也是会 top 也叫高温啊。高温其实有一些很特殊的规格，那还有一个叫做高压，一定要高温跟高压才有办法做出好的 espresso。那高温的话要几度？要92.5度，这个是还最好的温度。以那种半自动咖啡机来讲的话，那高压要那个几bar。半自动咖啡机的规格是这样，有一点像，可是也有一点不太一样。那半自动咖啡机的规格是那个8bar，可是它那种就是因为它那种粉杯有点比较大，所以那个bar数的问题。那可是如果这种东西，你如果要萃出好的 crema 的话，你一定要有很高的bar数，19bar。这个东西才有办法萃取出好的 crema。那等一下我在萃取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 espresso 它会有一层就是那个很完美的那个，它虽然是只有那个2盎司，可是它会有一层那个 crema。那这个 crema 是必须要是那种赭红色，有一点类似这种颜色，要赭红色，这表示烘焙正确。如果这种颜色就是比较那种比较浅的话，就表示比较轻烘焙。如果非常的深的话，或者大概这个颜色啊，就表示它的烘焙是正确的。那另外一种就是它是必须要有 crema， 如果没有 crema 萃下来是一滩黑水，那表示咖啡豆不新鲜哦。如果买那种咖啡豆买来，然后放2个月你再去萃取的话，你就会发现它那种流速非常快，而且它没有 crema， 那个是喝起来真的很难喝，超级难喝。就是你无论多厉害的人，只要拿到不新鲜的豆子去煮，真的是不会好喝。好，这个是 espresso 关键，就是你必须具备高温而且高压，这个才有办法煮出一杯好的 espresso。可是你说，煮一杯好的 espresso 有多重要？就是这个东西，你如果萃取的非常完美的话，煮出来的咖啡不管怎么煮都好喝。好比说，各位有听过美式吗？这个很简单，美式就是什么？就是 espresso 再加水。那什么是拿铁？什么是卡布？就是 espresso， 这个 espresso 加牛奶，就是拿铁。espresso 加水就是美式，就这么简单。可是看起来做法很简单，可是要做出一个这个完美的 espresso， 却是那个不是很容易的东西。这个必须要具备这样子的条件，你才有办法做得出来。好，那等一下我亲自操作给各位看。那这个机器非常的简单，它是那种意大利设计，这种机器只有意大利人才做得出来。为什么？因为这种东西本来就是他们的东西，
还有这种萃取的技术，还有这个它里面这个炉头啊，关键就在于这个炉头，你要达到那种就是高温，然后又高压，然后又可以呈现到这个磅数。如果磅数太低的话，那回码会变得很少。那可是这个压力的话，我想就是请各位就是帮我想一个，就是水龙头打开那个磅数是几磅？我想就是请教一下各位，你认为是几磅？水龙头那个压力有没有概念？随便讲一个让我了解一下，猜一下嘛，就是猜嘛，就是你认为可能8磅。事实上有一点对，可能不太对，因为你只命中个位数部分。那个水龙头打开下来，那个只有4磅的压力，所以你要做出这种压力的话，你必须是要有一个很精密的仪器，所以就是那个冲煮头很关键，这就是为什么半自动咖啡机会贵的原因。可是今天就是把这种技术，你把它浓缩成这样子的东西，然后就是智慧型的咖啡机，那温度、磅数都帮你控制好，那你萃取出来的就是咖啡一定是非常的完美。那再加上你那个配方豆的品质如果好的话，基本上这个咖啡就是今天各位喝到，就是基本上都会好喝。那只是说咖啡好喝之外，那要做什么样的应用呢？就是今天让各位体验一下，就是你自己做一杯那种美式。当然啦，在座各位如果就是也想跟我一样，就是体验 espresso 的话，你跟我讲，我等一下也可以让各位体验一下什么叫 espresso。espresso 虽然是 espresso， 可是它小杯的话，可是不是那种就是欣赏巴黎铁塔，然后不是像那个有那个欣赏巴黎铁塔等等这样慢慢喝。espresso 是一口喝的东西，可是就是因为那一口喝的东西，就是会有很多种，因为我说了配方豆做的，配方豆做的就是要丰富性高，丰富性高就是会有同一个时间哦，会有复数种的味道，可能5种味道同时在你嘴巴出现。可是那个时候你不知道那个，你很难讲出这是什么感觉，可是你却觉得说它丰富性很高，又很浓郁，而且又柔顺，跟你想的有点不太一样。这2种今天各位都可以体验一下啊。可是主要当然就是 espresso 这种东西在台湾，虽然我们台湾人不常喝，可是不代表它不好喝。就像我一样，就是我以为一开始 espresso 咖啡因就很高啊，这么浓，喝就是要提神的嘛。那可是后来我发现错 ，espresso 咖啡是最低的。今天你喝所有的咖啡，只要是 espresso 做出来的咖啡，绝对是最低的。因为理由是因为它萃取时间只有20到25秒。你今天用手冲咖啡还有虹吸式咖啡，那个怎么煮都超过1分钟、2分钟。我们做手冲的时候，我习惯的那种秒数大概是2分半，甚至3分钟、4分钟都有可能。那做那种虹吸壶都是1分半以上。可是那个因为萃取时间那么长，跟20秒到25秒比起来，几乎是4倍以上，所以那个咖啡几乎都是那种 espresso 4倍。这个有科学的数据，如果各位有兴趣，真的可以上网查，可以查得到。而且 espresso 咖啡真的是最低的，这一点我敢保证，并不是因为它喝得浓。为什么它喝得浓？因为就是固定的粉量，可是出来的东西却这么少，所以它才叫做浓。就很像一包糖。你拿去煮一大锅的糖水，跟把它煮得很浓郁的那种小锅的糖浆，可是都是用这一包的糖而已。所以你会觉得说很浓的糖浆喝起来应该是用比较多糖去做的，其实不是，都一样的糖，跟这种道理一样。好，那我等一下就是带各位操作一遍给各位看。你要煮咖啡2个条件，一定要有电跟水。就是做水电的很重要，就是你家没有水电，就是水电工，就是这个以后也是蛮重要的。你没有水没有电，就是要找它。好，你就是要有电跟水。那你有电，那你就是先把那个开关打开。那一开始这个东西它预热的时间非常快，它不像半自动咖啡机那种打开都是要15分钟，所以那个开电都一定要先打开那个咖啡机。可是这个不用，你只要用的时候的1分钟前你打开，它会预热，这里。一开始会有闪烁的状态，可是当那个 stand by get ready 的时候，它这个会呈现那种恒亮的状态，这表示可以充足，2个键可以充足的。那这个水呢，其实它这个蛮聪明的，就是说你这个水用完啊，你也不怕说它会干烧，因为它水位不到的时候，它会那个哔哔叫，就类似这样子的声音，就是它会有哔哔叫，就提醒你要加水。那你就把水补满，它就可以继续运作。
那这个东西呢，等一下可以看一下，就是 espresso 它不会萃取下来就马上变成这样，它会其实它是很多 crema， 那个 crema 就是真的要高压才有办法做出来，那它会慢慢的恢复。那等一下各位可以稍微看一下，那这个东西你要把这个 capsule 放进去，其实它也是有一定的它不用像那种半自动咖啡机里磨完还要在那里，我是不是压太大力、压太小力？然后扣上去，有时候真的没有扣好，用下去整个冲煮把手掉下来，然后就把这个打破，真的有这种情况。可是这个不用，原理一样，可是你就是把这个放这样不行哦，放这样也不行，因为你放不下去啊，你就是对准这个它有一个形状，就把它放进去，然后开下来，这样就可以萃取了。可是这个萃取的原理就是你把它放进去的时候，利用高温高压，然后水经过这个咖啡这个咖啡粉。这有没有很像 espresso 那种手把把它锁上去那种感觉？就是一样，它从这里经过，从这里出来，它可能是利用高温高压。那这个技术当然就是，其实就是真的，这个炉头真的蛮重要的。好，开始萃取，你只要按一下。然后 espresso 再萃取，没有人很快就啪很快就下来，一定是这种流速。你去外面办这种咖啡机，它看起来也是这种流速，这个叫做老鼠的尾巴，就是类似要这种感觉，要这种流速。那你可以看这个，它这个整个其实它现在都是 crema，就整个都是还在那种有点会呈现，等一下会一层 crema，又有点接近复原状态。这个是非常新鲜的 espresso 才做得到这样子的东西。可是通常一般来说，你去外面咖啡厅点，你不可能说你在煮的时候，我去旁边看你煮 espresso 有没有合格，你不合格我就不喝，没有人有这种事情啊。你去你就点，人家就煮完给你。可是这种东西自己煮就是有办法自己控制。那可是你这个东西，你不用自己再去像我以前真的花很多钱，就是一下子又要升级磨豆机，一下子豆子好像不太行啊，或者是配方豆有问题啊，或者是我的那个。小小的半自动咖啡机不像外面大台很好，就其实就不用去考虑这些，因为那些都是烧钱的，你就是要自己玩。如果没有那么好，就升级，可能那个都要花钱。可是这个东西做出来的话，你每次做都会是一个完美的 espresso。那换句话说，你每次做的咖啡都会是非常好而且又成功的。这个就是智慧型咖啡2.0，甚至就是这种产品的新革命是这样，就是要煮出来就是每次都是好的，而且那个 espresso 它这里真的会有一层灰嘛。那等一下，各位可以上来体验一下，就是说，如果你要喝 espresso 的，麻烦你跟我讲一下，我拿 espresso 的杯子给你。那等一下你可以照我的方法喝。那可是如果你要喝美式的，你可以这个把它加水。如果今天你不想喝太浓，就是加那种比较多的水，因为每个人口感不一定嘛。可是今天这个咖啡机也有一项好处，就是说这个东西的浓淡度，它是针对亚洲人去设计。什么叫亚洲人设计？它不会做出来的东西，这个东西做出来很浓啊，不会是这样。它煮出来的东西，它的浓淡度，它会算得刚刚好。其实那个咖啡会有一些很科学的那种数据，有一种理论叫做蜜点理论，就是到那个点的话，它煮出来的效果就是水跟那个咖啡的比例的结合，它会甜度最高，均衡度最好，香气最佳。真的有这种理论，可是那个东西很难，而且要用仪器去测。就是你每杯咖啡你煮出来的话，你就用那个仪器测。那如果你觉得这个蜜点理论是你要的，麻烦你自己把你自己去做半自动咖啡机那个粉量、磨的粗细度、压多大力记下来，你要自己去记下来。可是你有办法每次做都压就是那么大力啊，那粉量就是那么固定啊。那你做每杯你都要在那里量，在那里称，真的很麻烦，真的很麻烦。好，有没有同学想要试试看，自己为自己煮一杯那种美式咖啡，或者是那个意式？那今天也可以就是等一下体验活动课程，你也可以就是搭配，就是说，今天早上我不是有说那种就是 OK 的概念嘛？你今天如果想要喝有一点酸度的，你就麻烦靠近这一边的前 OK。那如果你要喝那种不会酸的，那你就比较靠近深 OK。如果你发现你中午的那种情绪还蛮平稳的，你就可以喝那个中 OK。就是也可以很多选择，今天就是
就是会有6种选择。可是等一下煮完啊，如果其实今天各位咖啡喝的其实有点多，可是你可以煮一杯，透过分享的方式，就是说，今天我那个煮的这个就是煮一杯，大家一起喝喝看，那可能就是分个3、4个，那下一个就是再煮不一样的，就是这样子分享，其实也很多元，那可以就是说感受一下说，这咖啡机有多好用，自己煮有多么的方便，那分享有多么的有效，可以试试看，就是大家一起来玩玩看这个咖啡机 ，OK。那这 espresso 刚讲那么多，这 espresso 当然是我要喝的。可是 espresso 因为煮下来其实很热，要有一点降温的话才有办法喝。如果等一下你要喝 espresso， 就是你要等这个温度比较低一点再喝。那喝的方法3口以内要喝完，不然第4口它会变得很苦或者很酸涩，就是这样。非常的柔顺，而且回甘度非常好，没有什么咖啡什么虹吸啊什么手冲可以赢得过 espresso。我敢保证那个味道可以留在口腔内10分钟以上。好，体验一下吧，试试看。我们是不是先，我们今天因为人比较多一点，我们大概给3到5位好选择，3到5位。对，然后想要先往这边就可以来，但是想要体验的我们就到台前，然后分一下你们想要的不同烘焙度，那我们就可以，那没有上来没有关系，就看他们怎么操作，因为那就是实际嘛，你用你最厉害的ET手指就可以的一个体验。对。然后往前来，所以看试试看。这边没有问题，是都可以往前。大概先上台为优先，先往前，可以，没问题可以。然后去选择你要的，那尽